我们这是把费的概念吗？还继续再上菜哦，还很多哦，还很多，还很多，还很多，因为还有人来会带东西的，还有人会来啊，哇！说叫大家都不要带太多，结果带出来太可怕了。我拍一下哈。花生粒。等一下。用打的啊，我们有那个果汁打下去就好了。它可能要有颗粒感嘛。嗯。你的效果不好。而且是菇菜。菇菜公，爱等你啦，你给我小心点。好热闹啊！Vivian， 你要多细啊？花生只有要不要拿那个来打成粉？盐巴，好，这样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这样可以了。然后这边呢、啊？这边是干嘛的？烤肉区哦，这边是烤肉区啦、啊，哎呦！我那阿兄在今天是，今天阿兄在要给你介绍哦。介绍啥来？你讲。这是咱罗东哦，上出名的，这叫做三斤中香肠哦。哎，你哪烤只乌？哎呀，无当，我人都乌。你，我感觉你无适合烤香肠，你还是适合煮大煮物件的，烘到这里乌掉。那你暗暗大家拢吃落嘛，是要紧的吼。哎，你还有什么？烤三层肉。三层肉的哦，三层肉的。不会啊，因为他那个等一下那个用完那个就没有没有。是三层肉的。可能用手包一包嘞。没关系啊，老板娘，哎，你不要切到你的手哎。没有，我等下就递过去了。你不要切到你的手哦。对啊。他常常切到自己的手。老板娘，不要切到手哦，我已经讲 N 遍了哦。你去隔壁借火、欸、小玉姐，你多少公里啊？三星香肠啦，哦哦。去隔壁借火枪啊！借火枪哦，火枪，火枪，火枪。隔壁啊，那个小虎家有。他们那个那个大字的，那 Snowy 火枪，那是要惊死人。这大机啊，无细机的吗？你去看嘛，看到未？我细机的可能看未见。用功用完了，有无？有无？有，是吗？还有 Q 啊，你是会晓煮啊，袂晓啊？会晓煮物件，你敢晓试食？有熟，有熟啊！可是再一下会比较好。看一下，它里面有那个呢。写名字吗？它里面有葱哎、欸。嗯，不是葱吧？对啊，那是葱啊。它是三星葱。你、欸、看香肠里面有葱哎、欸，好神奇哦、喔。来吧，你看。三星葱，移走。竟然。快点啊，试吃啊！这里面有葱哎、欸。试吃啊，快点。真的有葱啊。大杯，你吃看这个。哎、欸，这里面带葱的香肠好，好特别哦。嗯嗯，还不错啊，对不对？哎、欸，你每个人试吃一个就吃光了，每个试吃一个那个，听点听点。我好想吃。对啊，我刚觉得他们这群人有点可怕哎。有没有好吃？我觉得没有，我试吃东西不好吃。来来来，啊，走。怎样？那个肉还没调味、哦，这个真的是有膻的味道，有膻的味道。洗手了，洗手了，首先下去。讲的不好。我们今天要做的是什么？甩一甩，越南春卷。越南春卷，整张都要泡到。对，要冷开水，不能泡太油。它是这种透明的，这个是可以吃的吗？可以吃的。来，那我们就来。那应该是虾。虾。越南要几片？一只，两片，一只吗？快。再来。黄瓜。香菜，没有吃香菜的吗？没有吃香菜就不加，不要加。然后这个辣椒很辣，这辣椒很辣。好，香菜那个米线，放太多会不会像缅甸菜？比缅甸比较饿啊。所以等一下自己包 DIY。哦，花生。再小三星哦，省的外面买不到。对，这个有点像缅甸。来哦，这个很重要哦，这个是不是要小心，要小心，皮很 Q 哦，要小心。哇，透明的呢。对，就把它照出来。照出来。对呀。这样子的。哎，不用这个，这个呢，这个呢。等一下粘。那就粘。它可以直接包在里面吗？
不行，不行，它是刷在外面。好了，自由，哇，自由，好，怎么好像包保鲜膜的感觉？这样，白姐哦，我们这个一份外面卖大概三十，你看那个盘子。不止哦，我还没讲完呢、啊。七十哦，原来他那个常看到人家在卖那个桌子，这个就卖这样，外面可能很贵哦，外面只有包的那个。这是鱼露对不对？鱼露对，虾子就要60。你管我个杂鱼露。你觉得花生不够，你可以加进去，然后就这样沾着吃。哇，这是我们今天的主食哎、欸。主食、嗯。这个是我们的主食。哇。哇，谢谢。照一下。好，连大叔一起照，连大叔。他自己包。哎呦。连大叔让妈妈一起照，请洗手。你入境了，等一下要给我500。哇！忘记怎么包了，你再包一下。欸、请看影片。欸、我拿去给他们大哥他们。好对啊。哇！你们两个有月事春节，要自己去包一下，去看一下。我刚看到了。你有看到人家包吗？你刚刚有在看？有啊，我走在后面。哦。湖边的，湖边的，来。路边的，今天是怎样啦？春卷。啊，加一加多，加一加多。来，没办哈，哦，赞，对啊，哦，我给您上来哈，哦，没，粤式春卷哦，很道地的哦，而且现包的。哦，现包的。对。这个香肠吃了哈，连本地人都没有吃过的，听都没听过，不要说，听都没听过，本地人也没有吃过，对，我本地人没有吃过，对啊，听都没听过，他们都说没吃过啊，而且真的好吃，没听过，真的没听过。市场进去第一摊辣椒，没有第一摊呐，真的吗？中间的，那个各位知道不要来买啊，不然下次我们买不到，好吗？好吃啊，还不错，它这个好特别，因为你吃，有没有听到？因为我们自己都不知道，我都没有吃过。没有，有没有？连本地人都没有看过。刚刚吃我就说好看，我们等一下回去要不要去买一下？没有，人家白天开了。明天啊。我下午他好像下午是吗？没有，早上。早上。我们是今天早上去买的。就很特别、啊，你看有没有？好，老板好。因为秒杀料理啊，吼。限量，而且我们的料理都不是自己带来，都是限地的，限地买。我们去现场买，我们都喜欢现场买啊。哦，要排一个爱心，看着你这样子，我有点困难了。我已经这个一直倒啊，等一下。没关系。这个是自烧三层肉，是吧？那个啊，五花肉。这是山猪肉吗？我不知道，是谁准备的，我也不晓得。好了，那个我们就讲山猪肉会比较好。可以讲。我们。盐巴。盐巴刚刚在烤鱼的。你这脚步应该要弄一下。怕因为那个玻璃。哦，因为这边是我知道，可是因为它那个玻璃怕它那个烧掉，对，因为平常都用木板啊，我们都是这样，因为这是我们的不敢点缀就对了，是的，就是点缀一下。好了，上菜呗。好嘞，上菜了。前方，你帮我拿我们的碗，因为我一直拿着你的。哇，今晚上来，哇，要给你做鸡哦，来哦，哇，今天的料理太丰盛了。太扯了，这有点夸张哎，这流水的菜，冷菜、热菜，这特殊呢，隔夜菜，哦，中午的菜，那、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小黄瓜，有些切片，对，凉拌，很特殊的一。啊，这个呢？这个是什么？这也没看过。这个是那个越南，不是越南的豌豆糕。啊，这个呢？这个越南的肉粽，肉粽哦，越南的，好，越南的肉粽，肠粽，台湾肉粽也没有拿出来，台湾肉粽，有，这个要连皮一起吃，老婆，这个要连皮一起吃，是哦，对，这一道菜，香水，香水芒果，芒果，有点香了，
好了，这个是越南的吗？嗯、这个也是啊、喔。越南的，这是什么？火腿。火腿，火腿啊，火腿白色的。我已经捞了，站站站站站，爸，我们要去哪里？我现在要去吃当地美食，在地消费了。我们的行程哦，一直都是在地消费啊。虽然来到别人的地方了、哦嗯、然后他说叫我们不要准备东西，我们还是你会准备，因为我们想要去逛逛他们的菜市场。结果我们发现我们在菜市场买的东西，竟然很多都是他们当地人没有吃过的。对，很讶异哦。嗯，除那个什么香肠，那个叫三星葱香肠，哎、欸，很好吃。对，第一次有发现、那个、秒杀料理，所以那道菜很快就被吃完了。我发现那个香肠里面竟然加了葱，会这么好吃，比加了蒜还要好吃。嗯，对不对？有那个蒜味香肠，对不对？对啊。你有吃过葱味的香肠吗？昨天第一次。对，第一次。对，还有人没吃到。对，尤其是当地人都没有吃过。对对对，说你们在哪？我说在你们这里的菜市场。嗯。我们去罗东市场买的。对，罗东的民生市场了哦。对对对。里面有一个猪肉摊，那到底是哪一摊呢？就在公有市场里面进去的右手边。哦。对，走进去大概50公尺左右吧。那里面好几间呢？没有，就是你走进去往右转，看到第一间。基本上你进去的时候就跟人家问看看，你哪里有卖？对，你们的香肠里面有没有加葱的？那、啊、有，就是那一家。对对 对, 对、哦，因为我们绕整圈就那一家在卖。对，我们又压队，然后又跟不到路。嗯，哪里跟不到路？哦，有啊，看到了。我们现在要，哎，吃什么？我们现在去吃他们这里的董子董子的鲜草冻鲜奶茶。董子董子是什么啦？他们的店名啊，在中华路上，在罗东的中华路上。因为大家，因为昨天我们买，我托人家拿来，结果我给人家点错，没有点到他们的招牌，所以大家不甘心，所以现在我们要去吃，我们现在去买，然后顺便回台北。哦，人手一杯回台北就对了。对对对对对，因为昨天是两人喝一杯，今天应该去喝一人一杯吧。哦，好，走吧。好 ，Go Go Go。那你们要什么？哎、欸，我刚刚看好久，那个妹子好眼熟。哪个妹子？那个妹子啊，怎么那么年轻的妹？你看不出来吧？对。自己点餐了、哦，我们这边有Line Pay哦，有没有看到？那你们要什么？哎、欸，我还有接，你们他慢慢来吧。还有接口支付哎、欸。哦。接口支付，接口支付是用什么？微信。不是，接口是接口，接口是接口，接口是接口支付。台湾。还是用支付宝？不是，不是，接口支付，接口支付也得叫做接口啊，跟订单无关的。哦。这就分享。等目前。先去六杯，等一下，还后面还有人。哦，大哥也来了。对对对，大哥来了。点餐区。点餐区自己那个啦，他们自己处理。嗯。知道为什么会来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昨天给人家点错。哦，所以呢，人家招牌是仙草冻鲜奶，我只点了仙草。你点的这个？对，我点的是这个。啊。然后它这个是有名的。对，哎、欸，其实它台北也有。有。哎、欸，台北店在哪，姐？台北店在哪？自己上网找。哦，台北有，台北有，台北有，自己查。他做饮料。他现在在忙着帮我做饮料，不理我了。好、哦，他们是自己开的。对，他们自己开的。哎、欸，听说也可以加盟啊。你那个我要签单吗？我打了。你们要去吃？我没办法去耶。啊？你要去吃肉羹吗？去啊，去吃肉羹。我是两回到店员。对啊。他们要去洗温泉啊。等一下，这边就解散了哦。我解散了。你解散。那我们点了没？点了。我们还没点啊，那你赶快点、啊。我还没点、欸、我要一杯哦。你要一杯啊？一人一杯是不是？对对对对。他不想要跟他一起，他觉得只喝到冰块。你不要跟我抢啊！我跟你讲。我们先。哎，老板娘，回家了。回家了。对，而且我看了导航，1小时20分就到了。嗯，那蛮快的啊，那来得及啊，我们4点的事情。2点到。
可以去干嘛？无眠？你要补什么眠啊？你没睡饱？你没睡饱？你睡到自然醒的嘞？我没有睡到自然，我是被你吵醒的。我是谁叫你要睡外面啊？我跟你讲，以后哈，我们就是各自各的一边上车，然后把各自的拖鞋放在各自的另外一边，这样你懂我的意思吗？啊，这样就不会吵到别人了，对不对？因为这种双开门的车就是有这个好处了。对，我们可以左边下车，我们也可以右边。为什么坐的位置？我如果不睡那个位置的话，你上车的时候不是要从我上面爬过去吗？那我可以从外面开门，我椅子没有帮你。最好是的。那你昨天是从哪边开门？昨天从驾驶座。副驾驶座。啊，对啊，那你还、啊、因为你就睡那边，我带你看这边的门啊。那你怎么知道我睡哪一边？你有看到吗？我看到了。熊二西的，但是我没有感觉到你上车呢、嗯。你上车的时候我有醒吗？有。真的吗？没有醒。我都忘记了，我昨天超好睡的。因为我昨天本来想说上车还滑一下手机啊，结果我发现我手机根本滑不动，哎，因为完全没有体力滑手机。这次还认识了一个越南的朋友，对啊，下次去哪里？越南。越南、哦、他真的要邀请我们去耶？对啊，去越南啊。嗯，而且他是有一个露营区，露营地，去看一下。那你先做一下功课，到越南自驾游到底要怎么做？他明年的事情不要这么好。是啊，好不好？我们就是这样子，到处车泊，到处旅游，到处玩。